游戏是不是？八八八八八，八点了，八点六，八八八。嗯，哈基，你的头。嗯，怎么了？哦，太那个了，这是你的万圣装扮吗？万圣节，你要走去哪里啦？你的不是，你最暗的是什么暗呢？找不到哎、欸，找不到按钮，关的啦，关的啦。你要自己拿下来吧，自己拿下来、啊。他刚刚像醉汉一样，到处按啊！你还没拿下来？哦，我刚想说大家怎么那么吵，原来是我的直播的声音没关，然后一直在重播，无限循环，那也太吵了吧？怎么那么吵啊？好像这话好像上一句听的是什么？阿杰，还少了谁？我还在笑着，还有一只猫、嗯，喵！你看多久没找我，有没有？还在宅，没关系，慢慢来啊。哎、欸，可是你之前有玩过这个狼人杀吧？我很久很久，大概快半年前的吧，哎、差不多啦，差不多。半年前又玩过了。那先等你好不好？我们先来玩，等一下玩啊，晚一点还会有观众场哦。狼人杀观众场，阿乌狼人杀没有观众场过。哇哦！晚一点就来试试看，看看这种有没有超级人多会如何？好哦！哇！对，想要就赶快。已经开始害怕了。没问题啊，没问题。嗯，我先出题给他们，让他们准备抢方。好，好，好。所以抢房还要回答问题，对吧、啊？现在好像都是这样。哇、哦！哇塞！请问这边最帅的是谁？啊，绝对是我，我知道。谢谢。啊，那我们对啊，这样有拍卖吗？关到麦了。他可能觉得他又要没有游戏体验了。观察其他人也是一种游戏体验啊。对呀、啊。对呀、啊，有讲我看了什么？到底看了什么？来、哦，那我们第一场直接就来蠢蛋大乱斗。哇哦，没有蠢你，四个蠢蛋。Okay. 狼人晚上是没有无敌的哦，所以晚上是可以被打死的。好哦，对，狼人不要彼此打到彼此。OK， 好可怕、哦。一样，一天就两只狼，那一天只能杀一个人。一只狼只能杀一个 ，OK。好。然后蠢狼的话也不可以用暴击打死人哦。嗯，好。好。那就来我们的经典城镇 ，Go Go Go！ 走 Go！ 我是小米。那你就是有问题的。你一定是狼。你是蠢蠢米。我忘记怎么玩了。蠢蠢米。啊，你就。啊，你忘了狼是怎么玩的，是不是？不是，你知道我现在的那个我的跑步线在哪里？啊、太夸张了！这不是，这有点夸张了。这个麦块都不会玩了，太夸张了！这是新游戏吗？哇呀！哎，这是全新游戏。现在又不会死人。被一个西瓜打到。啊！那我们都知道是谁了。等一下，我直接告诉喵他，喵他是鬼啦。哎，如果喵他是鬼的话，你可能会看到他原地不动。上面没什么东西。上面有一个箱箱。坐。箱子里面只有玻璃。没有来过这地图。可恶。嗯。来啊！要晚上了。究竟是谁呢？哦，哈基，这个声音也太可怕了吧！等一下，对，是各种惨叫，然后都没有。对啊，你到底是在？你到底是还想说看他们到底谁死谁死？到底是我后面上吗？我刚刚被传送了，然后旁边有一个斧头，吓死啊！我在传你啊！原来是这样子哦。我不是猎人，我要马也是纯预言家。蠢蛋是干嘛的呀？忘记蠢蛋是什么？就是你的职业都是假的。对，是假的。
就这样。我觉得我要死了，所以十七号说妙花应该是好人。啊？你是真的预言家吗？我也是预言家哦，我只是在电脑团团哦。我刚刚使用预言家可以用那个。你可以用那个试试看、啊。如果你自己有抗性的话，就是真预言。我有被老人砍一下，没死哦。哎呀，那那个是错的。所以你验到什么？你验到什么？是人吗？我不知道，我看到喵他是好人哦。好人是什么好人啊？对，我可能遇到蠢狼耶。我是看到喵他是忍者啦。我刚刚正想说这个职业我不会玩，但是我又不敢讲，你知道吗？忍者忍者可以说。所以他第二张纸是干嘛用的？你那个符咒它会随机使用忍术。嗯，对，所以是第二张纸是可以按的，是不是？因为我上次乱按，我只记得上一次玩是什么乱按。居然是乱按吗？纸都可以按啊，纸是啊。哎、欸，这看到人都会串一下，白天晚上都可以使用。也太怕了吧！你可以用用看有没有哈，你就先用一张，先用一张，按了。哎、欸，有、啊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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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吧好吧好吧，有，萌萌的，没问题没问题。代表我，你是蠢的，酱油是狼人，真预言。哦，怎么了？哎，谁在那边乱打？干嘛？酱油熊熊，小雨，你是不是蠢蛋？小雨，小雨刚刚打人，我拿鸡蛋棒。哦，没有问题，没问题，你下去。太凶了吧！什么都没用啊你！对不起啦，他死了，他死了。有了他，找他，这里是我跟哎，繁星，我们在一起。繁星，不要不要！太可怕了！打走他，让我们可以在一起。不是啦，我是蠢狼。原来我是狼。对不起，我不该怀疑我自己的。不是啊，繁星，我也是蠢狼啊！是这样子哦，我们可以两个蠢在上面。我不知道啊。刚刚他那个忍术说人类隐形，我就看到哎，繁星没有隐形，哎，我也没有。第一天砍羊羊的是我。啊！一砍牙就爆了。一砍牙就爆掉。牙齿，干嘛、啊？我救你耶！我是蠢狼，我救你耶！走他，他瘫痪。你们一起去相聚啦，快去！好可怕、啊！我说你的爸爸，对啊，不要说，不要死哦，你不要死哦！你说我吗？对啊，你觉得是什么啊？你不是预言家？小雨怪怪的啦！你是预言家吗？小雨体重怪怪的。对。哇！哇！拜拜。音乐在我上面哦。加油在哪里？哎、欸，哈基回头，哈基回头。哈基不要动，哈基不要动，回头。加油，你干嘛？哈基，你想干嘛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的目标不是你哦。哎呦！哦，凶的嘞！要死掉人！哎、哦，我要凶，糟了，我要做。狼人动作要快哦。我跟错人了。不要了，你可以晚一点过来。跟错人也太好笑了。雨月，我还在你附近啊。你是蠢狼嘛？我平常都是负责被杀的那个。我是狼是不是？我好开心。哎哎哎！你干嘛还在来？加油！你要赶快杀人啊！加油！可是我现在很茫然啊，我还在想他怎么玩。你的那个怎么玩？拿斧头砍他！我这里死了。告诉人类离你多近多远吗？哇！他怎么看呢、啊？你拿着斧头，你会赢吗？我很难过，当时有人把我穿过去撞死啦！谁啊？这么坏？我不知道。好可怕，好像很多狼。哦，哎，我丢到了哎、欸！哎、欸，你丢到了、欸，丢到什么？我掉水了！哇哦，我是真的女巫，你是不是杀手没水准？刚刚有两个狼在我里面，你是狼人？哦哟，没水准，不行啊！没有啊，酱油是狼人啊，德德也是狼人啦，你还装？你就离酱油远一点，酱油远一点，你是狼人啊，好恐怖哦！你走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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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铁岛姿势也这么好看。
我们不要装了啦！干了要学会看那个哦，侦察器。太捧了，太捧了！怎么看呀？你那边不是有你有看到那个数字吧？哪里有？经验条上面会有个距离玩家值那个地方的啊。恶灵，你是好人还是坏？哎，他会告诉你有没有人最近的人类在哪里。哦，是啊。哇！我看到一本特别的东西，无敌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！你是蠢蛋哦！完了，你要被砍了啦！讲这话。说错话被砍。死前要先讲完，有没有？硬要讲这句，蠢蛋哦！蠢蛋 ，OK。只能砍一个人哦。啊，你只能砍一个人哦。好好好。只能砍一个人哦。酱油会不会啊？酱油。哦，我超嚣张。不能砍哦，这个方向走嘛。啊，那个数字变小就代表你靠近人了嘛。砍我啊！砍我！砍我！二零嘲讽啊！二零。哇，嘲讽哦！你很嘲讽哦。你可以用空手打他，打他死。对啊，对啊，你错了，打到百年没关系。等一下，挺酸的哦。快点把他打下去，把他击退，把他击退下去，把他击退下去，击下去。哎！你的棒棒，你的棒棒。哎！快快掏出你的棒棒。哎，我没有。我哪里？没有，你干嘛啦？你这样最后一天哦，最后一天狼人都想杀几个。哎，二零小坏坏不可以这样，过来。二零不要跑啊！过来啦，这样你要赶快找一个人。哇，哎，为什么？这样我死了。这样为什么？不是白天吗？你摔死了。不可以丢掉。我是女巫啦。女巫啊！女巫啊！天哪，我有点后悔，还没搞懂的酱油。我想问酱油，酱油你有杀到人吗？没有啊，我就是刚。哇塞！这套你当狼还是没有游戏体验啊？我刚刚想，我刚刚还在想说太久没玩了，怎么玩啊？哇！哇哇哇哇！来喽，狼人晚上没有无敌啊，小心哦。我还输他啊！完了，定住了，你还不丢？你在干嘛？定住，冻住，不可以走！最后一天，可能你要杀了全部的人！哎，完了！哦，好好看哦！快帮我看一下，你们速度！他好像是在后面呢。真的吗？我把你传过来，你干嘛啦？左边看起来没有，我把传传过来，你把团团传过去哦，传我最后一半，阿基蠢猎人，哇，还是救援呢？哎，你们赢了，你们赢了啦，安全了，救到了，救到了，救到蠢猎人就是啊，牺牲自己，夸张，救了猎人。哇！加油加油！二零快跑！不要不要不要！差一点！时间到！尽力了！差一点！我是阵列的，还想救人？杨就说他自己是个蠢蛋啊！我是正牌预言家的，我以为你是故意在骂我。我哪有这么坏？我是好人吗？奇怪耶！他这你好蠢啊！所以蠢猎人是干嘛用的？蠢猎人他的拉人一定是拉到狼人。那蠢狼呢？蠢狼的话咬不死人，他会有斧头，可是他斧头砍不死人。而且斧头会爆。哎，我这游戏我已经完全看不懂了，怎么办？我这种蠢狼可以被药毒死啊？他也是狼方啊，他也是狼阵营的。哦，早知道打死你了，可恶！我们都是蠢狼，你我就没注意看哦。蠢狼到底要干嘛？他砍不死。帮助狼人防火阵，帮助，可以用几根帮忙打，对吧？把他打离啊，狼人精，你可以当混乱中立啊。等一下，你蠢了就知道。从头到尾还在调界面，有没有？再来，好到结束。我好蠢。我到底要什么？你好蠢啊！知道什么东西啊？你要太过技能啊！你的效果会遇到什么？哎呀，这样你什么职业你可以解锁啊？我就看不懂呀，我就看不懂呀。其实我是杀手。你刚刚怎么没有杀手这个职业哦？没有杀手啦，你在玩谁是杀手？在骗啊！玩错了，玩错了，你玩错游戏了。
玩错了，玩错了。一开始进来游戏就跟你讲，刚刚有问题一样，偷走我的东西。可是刚刚他你才有讲啊，里面是什么？有吧？你现在看有没有？他会写啊。绿色的字，刚刚你是偷走我的棒棒？哪有？我这边没棒棒，我只有玻璃，没有棒棒。棒棒哦。我没有棒棒给你。嗯、我刚刚是到第二页我才知道我是狼人。我想说，点开我怎么没有写我是什么东西？对话框你就有。对话框框你现在就看得到了好吗？你真的是不听人讲话也不看麦块跟你讲什么话哎、欸。就是没有才没有啊。哦，人类方隐形。干嘛？好，没事。人类方隐形，我死了。你死了？你怎么了？团团死前一人小雨。啊、小雨怎么了？没有啊！其实我抢到一半，可恶！看到小雨，